从8月3号起，新北市开放我们的餐饮内用以及国民运动中心。如果第二号变种病毒只要进到台湾，到新北市来，餐厅的内用一定暂停，因为餐饮内用涉及到双北一个共同的生活圈，所以我们特别跟台北市共同一起在今天宣布，从8月3号起，我们的餐饮内用开放，我们的国民运动中心新北市也开放。不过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一放难说，放了你怎么说，你看到哪一些状况就要做好滚动式的调整。我们在这里特别看到这些国外的状况里面，我特别提供了两个指标，只要这两个指标有出现变化的时候，餐厅内用一定暂停。这里面第一个指标就是出现本土第二波变种病毒，像美国、以色列、澳洲、南京的疫情，在最近这段时间快速的传播，就像你的疫苗的覆盖率再高，第二波病毒依然没有挡住，所以我们一定要非常在意第二波变种病毒有没有出来。如果第二波变种病毒只要进到台湾，到新北市来，餐厅的内用一定暂停。第二个疫情变化的观察指标，从确诊数、群聚现象、感染原因这三个面向，再加上我们的社区阳性率的监测，这几个都是我们每天要观察的指标，所以我会做7天的移动平均数。在移动的过程当中，只要看到瞬间有病毒往上冲的时候，我们就立即要赶快暂停餐厅的内用。所以我在这里特别提醒，在开放的前夕，市民朋友一定要记得拿掉口罩，病毒就到。在现阶段拿掉口罩，病毒就到。